选择少还更贵。我们做了这么多年团购和电商，也发现同品牌同配置的冰箱白色会贵1000元左右。但明明小时候很多冰箱都是白色的，为什么现在的白色冰箱变得那么少，变得这么贵？大家好，这里是只专煮饭，我是这7年的大狮子。带着这2个问题，我们来到了安徽合肥。在中国，每生产4台冰箱就有1台来自合肥。在工厂里，企划人员纠正了我们的偏见，白色冰箱其实一直以来就不多。在冰箱真正开始普及的80年代，国内流行的是牛油果绿，00年代的主流是灰色、印花和红色，近几年又流行深色。冰箱颜色越来越丰富，但唯独白色一直不是中国人的主流选择。这一切的原因，厂家的洞察是。但其实小时候白色也不多的时候，就是它会偏向于深色，因为它偏向于高端嘛。高端的话，基本上以深色调为主，就我们刚才说的简约风这种风格嘛。其实它是随着装修风格而变化的。像我们前面说的几个年代的主流配色，都能搭得上当年最流行的装修。说到这个，大家猜猜看，在欧美市场最畅销的冰箱是什么颜色？是不锈钢。不同地区用户偏好的差异极大地影响了生产供给。如果说白色冰箱在国内只是少，那不锈钢色可以说罕见，这也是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。白色冰箱不受欢迎，还有一个历史原因，长期的物质条件匮乏。我们之前说过，上一代经历过物资匮乏，审美上的偏好是热闹、艳丽、丰富，而白色显然就过于朴素低调了。除了需求本身较小之外，白色冰箱少的另一个原因就是成本更高。这里是合肥的面板生产厂，钢板经过底漆喷涂、高温烘烤、底漆固化，再涂装白色面漆。这是一瓶白色颜料，只要一不小心，整瓶颜料就报废了。白漆不但容易被污染，遮盖力还更差，更容易露底。如果你见过寿命超过10年的白色冰箱，一定会注意到它们还有个严重的问题：发黄。这种现象叫黄变。为了防止黄变的产生，厂家也需要改进白色涂料的配方，或者更换材料，比如钢化玻璃。白色的钢化玻璃面板必须用到特殊的超白玻，而玻璃在成型的过程中会有气泡或杂质的产生。如果用普通玻璃做白色面板，杂质就会格外明显。这样其实它是有点轻微的泛绿的。如果说做歪弯的时候，如果是这种泛绿的话，它的成色就是不一样的。因此，白色玻璃面板的成本会比其他颜色要贵1到2倍。除此之外，白色冰箱的塑料配件，比如门把手、边框等，同样容易被其他颜色污染。由于生产流水线混用，白色配件生产前都要被机器和模具仔细清洗，同时这些配件的白色还要与面板材料尽量一致，避免出现五彩斑斓的白。在组装完成后，小的磕碰和磨损在白色冰箱上也更明显，搬运时的保护也需要更细致，甚至只能人工搬运。结合上面的原因，白色冰箱的生产成本和报废率都会更高。我们在美的的报废仓库看到，几乎所有的报废品全部都是白色。白色冰箱需求少，而厂家要付出更多的人力、物力、财力成本，自然吃力不讨好。因此，市面上的白色冰箱选择更少，价格也更贵。但情况在2020年开始发生了一些变化。前面说，经历过物资匮乏的上一代喜欢热闹、艳丽、丰富，而现在的年轻人喜欢的是啥？佛系、吃草、躺平。每天面对互联网海量的信息，生活中无数商业广告的轰炸，精神早已疲惫不堪，连坐个电梯都要被轮番洗脑。因此，近年流行的装修风格也从上一代人喜欢的简欧、红木、大印花变成了原木、侘寂、奶油。像我自己选了小米的电饭锅、华凌的空调，唯一的原因就是安静，设计语言上的安静。比起上一代人喜欢每一件东西上都热热闹闹，现在的年轻人更关注家电和装修的搭配，甚至希望家电能够隐藏起来。而白色的冰箱更容易与白色系的橱柜、厨房搭配。在大城市的小户型里，厨房面积小，冰箱只能摆在客餐厅，而白色冰箱除了更容易搭配之外，也能减少体积感，看起来没有深色冰箱那么堵得慌。原本我们以为厂家仍然选择无视，但其实他们也注意到了这样的需求。在不让拍摄的未上市新品里，我们也看到了大量的白色冰箱。如果你等不及未来将要上市的产品，我们也特别搜集了目前市面上主流的白色冰箱产品型号，安排了一场白色冰箱专场团购。品牌包括价格亲民的海尔、美的，中高端的松下、东芝、
卡萨帝、日立共17款产品。我们整理好了这些产品相互的对比 ，B 站扫码进群还可以享受10子专属100元优惠券。想要了解的观众老爷们都可以添加我的小助理咨询。透过视频标题这个小小的问题，我们得以了解生产技术、生产力和供需关系是怎样实实在在的影响我们的选择。在过去很长的一段时间里，都是厂家生产什么，我们才能买到什么。看似自主的购物决策里，更多还是商家的引导，市场对生产端的反馈也非常缓慢。因此，对于厂家来说，也更愿意蜂拥而上做爆款。市面上充斥了大量同质化严重的产品。得益于现在发达的互联网和社交媒体，我们可以更明确、直接地表达出自己的喜好。经济学里那只看不见的手可以更快地发挥作用，我们也能更清楚地听到隐藏在主流声音之下的一些窄众需求。在物质逐渐充盈的今天，窄众需求也值得被尊重。未来的市场也一定会越来越细分，越来越多元。商家们也别老在一个赛道卷，光靠卷皮毛，迟早卷死。今天白色冰箱的声音被厂家们听到，我觉得是件非常好的事情。只是心里有个隐隐的担心，希望日后市场上不会只有白色冰箱，我们还得做一个视频叫为什么深色冰箱那么少还那么贵。我是专注宅专注科普7点大狮子，如果你还没有听说过的话，关注点起来。